刚才从那边看，怎么好像很高？爬上来好像还好。走啦，弟弟，你慢慢走，你脚步跨小步一点。你要小步接啊？对，跨小步，慢慢走，用休息步慢慢走。弟弟，你这样子本来会更累，你用休息步慢慢走。弟弟，你这样走。弟弟，你这样子反而累哦。你看这花好漂亮哦。你用休息步慢慢走。不要说。弟弟，你这样子一直吸没有用了，你要调整你的走路的方式才有用。跟马兰走的样那个样子。弟弟，小心哦！有没有路？走过来啊，走这里。你看人家都慢慢走，我们会快赶上了，我们走太快了。弟弟，你走慢一点，慢慢走。也 OK 的啦。你要告诉自己没问题，就一定没问题。这里有一个壕沟。好，你坐进来一点，那边还有风，坐进去一点。洛哥哥那边。可以了。洛哥哥那边才比较没风啊。现在没风了。
100已经很容忍了哦。那不要200，一个人那如果一个人100，然后大餐跟手机，1半小时哦。手机你很傻哎，手机你只要把功课念好就可以了。